新年快乐，兄弟们！今天是2026年的第一天，咱们又来到上一次保护的钓点，下面都是鱼鳞，咱们找了几个树棍把它垫了一下，这样就不会下线了。今天依然是北风呼啸，还是老办法，咱们先支个伞，把风给它挡住。到这里肯定有兄弟问了，这么好的日子怎么不去陋习？现在离婚率比结婚率高得多，现在结个婚又得要车又要房，还得要存款，另外还得提供情绪价值，而离婚呢，只需要简简单单一句话。言归正传，咱们先来看。有兄弟说天冷了应该多放点心，咱们刚才已经倒一杯进去了，现在又是个小半杯，其余的咱们用地狱猫的香把它填充满。搞里头，先把它和均匀，2杯饵料，2杯水，水比1比1，再次搅拌。揉你的 K， 让它静止10分钟。鱼竿今天用一支5米4的玉溪鳞，蓄浓味，极轻小中和。线组咱们用到1加 0.3 3号的锈钩。浮漂今天选用这一只C57 4号，这只浮漂抗风抗走水啊，这里还是有点轻微的走水。咱们现在空钩拌水调的是个3目。好了，静置好了，咱们给它留一点出来，多余的给它揉打起来，挤一下，放在一旁备用。今晚吃鱼的小米，咱们给它怼一点进去，接着给它揉打均匀。先取下一小坨，抛在小米座上面捏2下，走你抛出2026的第一竿。刚才带上窝料着底的时候，这里有2节竿身，所以咱们下拉一个直线的距离，上饵之后浮漂露出来2到3目就可以了。今天实在太难了，兄弟们，从抛出第一竿到现在已经录了快2个小时了，一口没看到，这怎么继续的下去呀？还是撤了吧，兄弟们，今天完全不是钓鱼的日子，人都已经快冻僵了。祝兄弟们新的一年事事顺心，财源广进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